85岁的我叫吴华明，是一名退休医生。退休只是名义上的，我每天依旧早起看诊、泡茶、锻炼、照顾药草园，忙得像年轻人一样。我年轻时是一名呼吸科医生，行医50余年，见过太多因为忽视肺部健康而后悔的病人，也曾因自己轻忽肺的健康而差点葬送性命。今天我愿意将我几十年经验凝聚出的肺部修复之道讲给你听，希望你不要等到呼吸困难、咳嗽失眠、喘不上气的那一刻才意识到，原来呼吸不是理所当然的幸福。我在45岁那年曾被诊断为肺活量仅剩60%，并发慢性阻塞性肺病 COPD。医生说，再不改变，5年后你可能得靠氧气瓶生活。这句话激醒了我，也改变了我之后的整个人生。我不是放弃，而是彻底投身中医古籍、自然疗法的研究，并结合现代营养与肺功能训练，从最基本的一杯茶开始，慢慢逆转了我的身体状态。如今我85岁，仍然肺活量测定达92%，从未再进医院一次。我将这套经验整理为336肺部复原法，一集3个阶段，3类工具，6种日常实践。3个阶段分别是缓解炎症、清除痰液、修复与增强肺泡功能。3类工具是天然药草，如药茶、呼吸锻炼、生活作息调整。6种日常实践是饮茶润肺、清晨气功、热水泡足、日光冥想、肺部食疗、心境调节。这套方法的核心是通过喝茶这种简便自然的方法，启动肺部自我修复的能力，而不是一味依赖抗生素、止咳药水或吸入气。我最推崇的第一种茶就是五味子茶。五味子自古被称作归肺之果，其独特的5种味道对五脏六腑有协调作用，尤其善于收敛肺气，增强肺泡弹性，改善气短喘促的症状。我每天清晨空腹泡10颗五味子，加300毫升温水浸泡后饮用。长期坚持后，我的沉咳现象明显改善，晚上入睡不再被气喘打断。现代研究也证实，五味子中的五味子素、木质素类化合物对肺泡炎症有很强的抑制作用，可促进肺泡细胞再生，修复受损组织。一位患有肺气肿的老朋友林博，30年老烟枪，晨起痰多，咳嗽不止，喝了3个月的五味子茶后告诉我，吴医师，我现在沉咳几乎没了，连爬坡都不喘了。他坚持了2年，现在不再用药，整个人像变了一个样。五味子茶的做法很简单，取10颗干五味子，加300毫升温水，泡30分钟即可饮用。味道酸中带甘，可适量加入蜂蜜或红枣调味，既改善口感，也增强润肺效果。需注意，五味子偏温性，孕妇、高血压患者或正在服用抗凝药物的人群应先咨询医师。第2种我推荐的茶是麦门冬茶。麦门冬在中医典籍中被誉为养肺润燥之圣药，它性寒、味甘，有很强的润肺止咳作用，适用于肺热、干咳无痰或痰黏不易咳出者。我有一位教师朋友，每次上完1节课就开始咳嗽不止，喉咙发干，常年靠含片维持。他试了我建议的麦门冬茶，坚持1个月后，声音清亮不少，喉咙也不再干痒。麦门冬中含有麦冬皂苷、粘液质、维生素 B 等活性成分，可以滋养肺阴，缓解呼吸道黏膜干燥，提升气道防御力。茶方：10克麦门冬，加水1公升，小火煮30分钟即可，分2次饮用，建议饭后服用。体寒者搭配红枣饮用效果更佳。第3种是桔梗茶。桔梗苦辛生散，能开宣肺气，
排除痰液，抗菌抗炎。对于常年咳痰、支气管炎反复发作的患者非常合适。一个60岁老矿工刘大哥，曾因粉尘积肺、沉咳严重且常带黄痰，经过连续喝桔梗茶3个月后，症状大为改善。复查胸部 CT 发现肺纹理比之前清晰许多。桔梗茶的做法为5克干桔梗加热水300毫升，冲泡或小火煮10分钟，出尝略苦，可加蜂蜜或甘草调和。每日饮用1杯，不宜过量，因其性生服，易扰胃者需饭后饮用。第4是生姜茶，适合那些因寒气入体而咳嗽或气喘的人群，尤其是冬季受凉后咳嗽不止者，生痰较白清晰者。生姜能温肺止咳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同时增强肺部对寒湿的抵御力。王女士自述，每到冬天就怕冷怕风，咳嗽不断，每次喝点冷饮便咳上整晚。开始喝生姜茶后，整个冬季她竟然一次都没咳嗽。做法：3片生姜，加水300毫升，煮沸5分钟，调入蜂蜜或肉桂，增加疗效。宜饭后饮用，避免空腹刺激胃部。除了茶疗，336肺部恢复法中最重要的日常修复行为是呼吸训练。我每天清晨起床后做4-7-8呼吸法，即吸气4秒，屏息7秒，缓慢呼出8秒，每次做4轮，有助于肺泡完全扩张，排除残留气体。很多人以为呼吸是自动的，不需要训练，其实90%的人呼吸太浅太快，氧气只进入上肺，无法深入肺底，导致气体交换不足。正确的腹式呼吸能增强肺泡弹性，提高肺活量，减少老年肺萎缩的几率。第2项是热水泡脚，晚上9点前泡脚10分钟，加入几片艾叶或生姜片，不仅改善血液循环，也间接温养肺经。第3是早晨晒太阳，选择上午8点至9点，每天15分钟，让阳光合成维生素 D， 增强呼吸道黏膜免疫。第4是食疗润肺，如银耳雪梨汤、百合莲子粥、杏仁糙米露，每周轮换，帮助清肺润燥。第5是规律作息，晚睡伤肺气，建议不晚于11点入睡，午间小憩有助肺气恢复。第6是情绪调养，《黄帝内经》早有言：悲则气消，长期抑郁、悲观的人肺功能下降更快。我每天花10分钟写感恩日记，做静坐冥想，调整呼吸与情绪。这种看似简单的养心，其实才是养肺的根本。要真正保养肺，不仅是物质的茶饮、食疗，还要有内在的情绪安稳与节律稳定。许多肺部慢性疾病是情绪、生活习惯、环境3者长期作用下的结果。你可以暂时忽略这些因素，但它们不会放过你的肺。每天喝1杯茶是一种仪式，是你告诉身体我愿意开始照顾你了的方式。你不必一次喝4种茶，我建议：1体质选择，五味子适合体虚气短者，麦门冬适合干咳无痰者，桔梗适合痰多咳嗽者，生姜适合寒咳怕冷者。你也不必担心麻烦，每一种茶的准备时间都不超过5分钟，你只需要愿意迈出第一步。3个月后，你会明显感觉到清晨咳嗽减少，呼吸更顺畅，睡眠变好，精神充足。这就是肺变强了的信号。我这一生见过太多咳到最后吸氧的病人，亲人无法接近，自己寸步难行。他们在病床上都说过同一句话：早知道就早点保养肺了。而我幸运的是，45岁那年，我愿意从1杯茶开始改变。如今85岁的我，依然能每天骑车、讲课、照顾老伴和孙子。我希望你也能这样。
如果你看到这里，请你记住这一句话：肺是沉默的器官，一旦出声，常常已伤。别等它悲鸣，才想起珍惜它的沉默。第5336肺部恢复法。现在介绍我通过40年临床经验开发的336肺部恢复法。这是一个1年期的系统，分阶段恢复肺部和免疫力，根据病人状况会稍作调整，但基本原则相同。前3个月是肺部和扁桃腺净化期，这时期轮流喝5味子茶和桔梗茶，净化肺部和呼吸道黏膜。星期1、3、5喝5味子，星期2、4、6喝桔梗，经期日2种一起喝。这个阶段有预防肺炎和流感的效果。冬天开始特别好，接下来3个月是增加肠道有益菌阶段，肺和肠道的关系非常密切，改善肠道环境也能让肺部健康。这时期轮流喝麦门冬茶和桔梗糖浆。麦门冬能增加肠道有益菌，桔梗能减少肠道黏膜发炎，这样改善体质的发炎倾向，过敏反应也会减少。最后6个月是完成免疫力阶段，根据情况组合前面提到的茶，同时进行5分钟深呼吸和轻度运动。这个阶段过后，就能建立能够预防癌症、失智症和中风的强健免疫力。特别是最后阶段加入生姜茶来帮助身体循环。我追踪调查了采用这方法的100名病人5年，发现肺炎发病率比一般老年人低80%，尤其是慢性阻塞性肺病患者的急性恶化频率明显减少。实践方法很简单，每天喝1-2杯对肺有益的茶，加上健康的生活习惯，效果就会倍增。茶的种类和时机可以根据个人体质和症状调整，最重要的是持之以恒，这不是一次性的方法，而是需要持续实践。中间错过几天也没关系，继续就好，持续比完美更重要。效果不立即显现也不要放弃，1年的时间听起来很长吗？但如果现在不开始，1年后还是会有同样的烦恼。从今天开始试试看吧。从现在开始介绍5个肺部健康的日常管理方法，希望各位也跟我一样，从今天开始一个个实践。第6，戒烟。烟雾中含有7000多种化学物质，其中70多种可能致癌。这些有害物质直接破坏肺组织，留下无法恢复的损伤。为了肺部健康，第一步就是戒烟。特别是烟雾中的焦油会永久损害肺泡，这些小小的气囊是负责氧气交换的地方，一旦肺泡受损就无法恢复，这就是为什么长期吸烟的人容易气喘、肺功能下降的原因。戒烟的小技巧，与其靠意志力独自戒烟，不如使用尼古丁贴片或到戒烟门诊寻求协助。阶段性戒烟策略的成功率更高，找个一起戒烟的伙伴也很有帮助。不过戒断症状因人而异，最好有专业人士协助调整，才能长期成功。戒烟初期咳嗽可能会更严重，这是肺部自我清洁的过程，不必担心，多喝水，同时使用前面提到的茶，可以帮助缓解症状。各位还在抽烟吗？或者身边有吸烟者吗？今天可以成为开始戒烟的第1天，这是恢复健康肺部的第1步。第7，保持室内湿度。干燥的空气会使肺部黏膜皲裂，让发炎物质更容易入侵，特别是冬季因暖气造成的前燥室内环境，是呼吸道疾病的主要原因。理想的室内湿度大约是40%至60%。在前燥环境中，肺部第1道防线纤毛的功能会下降，这些纤毛负责过滤灰尘和细菌，但前燥时就无法正常运作。干燥的空气也让病毒更容易存活和传播。
保持湿度的食用建议买个湿度计，经常检查室内湿度，使用加湿器最有效。但也可以挂湿毛巾或放盆水。在房间里养植物也是自然增加湿度的方法。不过加湿器需要每天清洁，水也要经常更换。不清洁的加湿器反而会散播霉菌和细菌，很危险。湿度太高也会让霉菌繁殖，所以维持适当湿度很重要。各位家里现在湿度多少呢？从今天开始用湿度计检查，尤其是冬天暖气开得很强时，要特别注意维持适当湿度。第8，养成通风习惯。室内空气污染可能是户外的5倍，特别是烹饪产生的有害气体会刺激肺部，长期可能导致癌症。定期通风是肺部健康的必要习惯。瓦斯炉产生的一氧化碳和二氧化氮，平底锅产生的细悬浮微粒和致癌物都会损害肺功能，并引起发炎。此外，室内家具和建材释放的甲醛等化学物质也对肺部有害。通风的实用建议：每天打开窗户通风2-3次，每次至少10分钟。特别是在烹饪时，一定要开抽油烟机，如果可能的话，也开窗户外出。回来后也最好短暂通风。不过细悬浮微粒严重的日子，要先检查户外空气品质，再决定是否通风。空气品质不佳时，与其频繁开窗，不如使用空气清净机更有效。室内种植物也能帮助净化空气。各位今天有让家里通风吗？就算现在室内空气也正慢慢被污染。看完这个影片后，不妨打开窗户，让新鲜空气进来吧。第9，有氧运动。规律的有氧运动能提高心肺耐力，改善肺活量和循环功能。运动能增强肺部的氧气交换能力，保持肺部弹性。进行有氧运动时，肺泡会更充分扩张，血流量增加，氧气和二氧化碳的交换更活跃，这提高了肺部效率，减少呼吸困难症状。运动还能强化免疫系统，提高对呼吸道感染的抵抗力。运动时间建议每天20-30分钟，选择走路、爬楼梯或游泳等自己舒适的方式。刚开始不要勉强，从5分钟开始，慢慢增加适度的运动量，是稍微喘一点的程度。我85岁，现在还是每天早上走路30分钟。不过气喘或慢性阻塞性肺病患者，运动前要确认是否需要使用吸入剂。各位，最近一次有氧运动是什么时候呢？今天开始，即使只有5分钟，也试试看吧。一点点活动就能为肺部健康带来很大改变。第10，有益于支气管的食物。桔梗、白萝卜、生姜都是有抗发炎作用和帮助排痰的食物，将这些食物纳入日常饮食，有助于促进肺部健康。桔梗富含皂苷成分，能缓解支气管黏膜发炎并提高免疫力。白萝卜含有异硫氰酸酯成分，能使痰变稀并减少咳嗽。生姜的姜蜡素有扩张支气管的效果，让呼吸更顺畅。食用建议制作桔梗茶或姜萝卜茶，或者常把白萝卜或桔梗作为配菜，可以做桔梗拌菜、炒桔梗、萝卜汤、生姜茶等多种方式，摄取洋葱、大蒜、葱等辛香蔬菜也对肺部有益，不妨多加入饮食中。不过，过敏体质或有胃部疾病的人，食用前最好先确认适应性，比较安全。你认为年纪大呼吸变短促是自然的吗？其实不是的，适当的照顾和实践，即使85岁或90岁也能舒适呼吸，过充满活力的生活。现在就开始吧，明年这时候你会用更舒适的呼吸，享受更快乐的日常生活。在50年医疗现场，
看到最令人遗憾的时刻，是病人眼中那句“如果早点知道就好了”。希望各位不会有这样的后悔。今天就是现在，是开始的最好时机。请记住，健康生活不是来自巨大改变，而是来自每天累积的小习惯。一个呼吸一杯茶的改变，就能改变你的未来，而这个改变就从现在这一刻开始。下一个影片会谈提高免疫力的5个日常习惯，按订阅和赞就能在新影片上传时收到通知。今晚你会准备哪一种茶呢？希望各位有个呼吸顺畅的一天，谢谢。